皆さん、こんにちは。立花千里です。加油老菊系列。转眼之间，我的儿子已经长大到快六岁了。我从一岁拍到六岁，他已经长大了。我现在要换这个东西。这个东西轴心的距离是差不多15.5了，15.5还是15公分？所以呢，等一下这一次呢就要15公分。我跟你讲，我从来没有换过这种，我是补习班换过一个而已，但是这个两个呢我没换过。首先楼上的水源要关掉，我看已经关掉了，可是它居然还在流水，我不知道为什么。不过没差，我们就把它拆开看。对，给新生介绍一下。首先这个一定要有嘛，柠檬种新的啊，最好是买铜的，铜的比较好嘛。我不知道，我去测一模。再来，我都买手鲤鱼钳胶带，就这个，那个时候要缠到25圈的，我也不知道什么缠法，反正呢顺时钟缠就对。然后里面会有两个这个，这两只呢你要拍这边啊，这两只都是接在这边的，有一个大头有没有？接在这上面。然后接进去的时候，你要记得它会有一个这个啊，就是那个应该是止水阀还是止泄阀，放进去里面，它只是放在这里面放进去。然后你这个再把它锁进去，然后就锁紧，避免它水流出来。所以你缠吊带的时候，只要缠埋入式的那一边就好，外面就不用缠。好，等一下我要缠这个，我好久没缠，我大概应该5年没有缠。看一看，你都不懂的话，你去看 YouTube 啦 ，YouTube 很多人有教啦。我这个是，哦，反正就是素人啦。你如果认为你是素人，就跟我一样，大概这样做应该就可以了。首先我们现在缠这个玩一玩好了。他说有个 paper 来拍一下，他缠。前面啊，看拍到这个上缘哦，上缘的这一个卡一个螺牙的路啊，给它留着，那边比较长。他要缠25圈了、啊，我现在大概有差不多3圈吧。哎，我发现一个重点的，我缠错了，我要缠小的，我缠成大的的啦。Oh my god， 完蛋了，不够大，第一开始都出包了，不可能啊！我靠，它是最小的呢，看来被我爸借给吸了啊。这个老爸借的这一只啊，这个有洞，还有洞嘞。这边居然流水了。这种啊，叫做鲤鱼钳。还有一种水管钳的，这种也很好用，但是我懒得换的。很水呢。我就说吧。不用拔，它里面本来就还有一点水了。这个是第一次老婆帮我拍的。这个老婆哦是不错啊，但是她很没耐心，这样帮我拍，她就唧唧的。观众朋友，你们这个是要评评理的，你要稍微用点心，那同时为什么？稍微处理一下。哎，这个鲤鱼钳好用哎，你看一下，这样夹刚刚好，是吧？哎，这个是意外的好用，大追大。以前那影片都是你拍的，哎呀，有了，以前有。那以前比较乖啊，后来要评评理啊。后来孩子生完的时候就开始在那边，但是自己拍啊。千万脚不要在下面啊，脚会断掉啊。噔噔，贴纸花呢？来，这个为什么要贴这个 tape 纸花 tape 在这边？为什么？因为我们这个很可怜，我们要长压，它才会漏纸漏。有个 YouTuber 说这里面有那个滤网，你换新的时候有没有？它这里有个。其实这个随便，他不会的，你以后都要会，不然那个女生很容易就跑掉。你他是不是有偷你东西啊？哎哎哎，狗狗偷宝咪啊，宝咪，咪咪来这边哦，来来哦，啊，狗情冷暖呐、啊，这上了这个，上得了嘞，不要常交代啊，这就是人生啊。但是呢，刚刚讲的这两个呢，我也缠好了。如果要用的话，一样可以把它打起来，但是我真的懒得动了。没有怎样的东西不要弄它。你看我拍里面的，它的生锈的，你弄了之后它就断了，断了你就麻烦了，就真的得叫水电的，好不好？我讲重点就是新的东西 OK， 旧的东西没有怎样就不要换它，就跟老婆一样，旧的留着，好不好？新的不用换，新的就大家去旁边。所以任何要找工商或什么的，不用找我，找我老婆就好。给他管，他不会 A 我的钱，因为他 A 我钱，我就告死他。我和你的 A 钱，哎，你对，不能 A 我的钱，都要给我儿子的，你不要再。对呀、啊，你不许欺负妈妈。来讲一句，你不许欺负我的妈妈。对呀、啊，这个电费一定记得要装，然后倒过来看会不会掉下来。果然掉下来。加油，老徐系列，这一次居然挑战这个了。哎，等一下。我刚看到他这边有一点，这个啊，有时候给他清一清，所以用脑袋思考，不要什么决定思路，说什么 A 就 A B 又 B， 管他什么 A 又 B， 没有坏掉当然坏。
换头就好了、啊，就是真的是很简单的事情。然后这个呢，我觉得它这个比较小，我这个应该有办法处理。果然呢，没办法处理。但是你们看一下它，它有一点歪，有没有？它没有正哦，所以代表呢，以前旧的装我的那一个呢，它没有正。这种可不可以调整？其实它可以调整，它转这个。可是我跟你讲，我不想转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它这个里面已经很久了，有生锈或者怎么样。我怕我等一下给它移动里面这个转里面这个东西的时候，万一它漏水或者是怎么样，那我就得不偿失了。所以呢，我觉得还好。老婆，你觉得 OK 还要转吗？看不出来有歪啊。好，看不出来哈。哎、欸，不要拿这个，是很重。你如果要转过去的话，就必须要两面都要转。啊，这样不能转，因为你转的话是同时两面转。你如果转一面的话，这边没转的话，到时候会出问题。哦，不要，他已经很久没动，他这个多久没动？你知道，十年就不要动了，不要了啦，好不好？不专业，歪，人生啊，不一定都是正的啦，歪了也没关系啦，好不好？歪了也很好啊，歪的漂亮，歪的好，歪的呱呱叫，这个一样开到最大。斜孔钳依然可以使用，顺时钟，这个时候就顺时钟，时钟已经下台了啦，没关系啦，时钟只是爱喝红酒，他其实也有努力在做事情。我觉得差不多了，我去放水了哦，不会漏水的啦。好，见证奇迹的时候就是这条狗，请拍。妈咪啦 ，Hello， 跟镜头说 Hello。好，我已经开水了，它没流出来啊，代表好了。这水有，冷水有，成功了。这边水也来拍一下，水来，有没有漏？拍一下有没有漏？没有，拿卫生纸给它擦一下，卫生纸给它擦一擦。等一下呢，再给它打开，然后你也不用打开了，下面一下就知道了。我这个座都没有换啊，所以我只要换这个就好。所以同学告诉你啊，底座啊根本就不用换啊，你只要换这两颗就好了。15公分的对15公分的，但是如果你16公分怎么办？我觉得可以调整吧。你如果请水电来，你当然一定要换，因为你都花钱了，干嘛不换？那你自己换的时候省事是省，没有怎么样，就这样就好了、啊，也不错啊。或者是每天在那边滴滴滴滴滴，看着真的是一肚子火，我已经看了三个月了，你知道吗？我们都会忍耐，就跟我忍耐他一样，他也是忍耐我，他也很会忍耐，大概忍十年了，哈哈，快完成了。接下来讲这个，还有两个头，我跟你讲，哪一个在下面，哪一个在上面，我根本不知道，你也可以看吧。这个比较浅，这个比较深，对不对？然后他还给你一个、两个，这个，哎，给三个呢？他为什么给三个？请问？因为一二三啊。这里啊。对啊。这里他本来就有东西的啊，可能是备用的吧。那你这个要拆掉呢？这里啊，你看一下，它这个平的，它不是整个圆的哦。它是平的，有没有？所以另外一边也是平的。你可以用这种或者一般的扳手，活动扳手，顾名思义就是它可以活动。啊，如果一般的扳手，它是这个可能17的吧，或是14，不可能，这17、19或21。我为什么知道？因为我以前有在修车，我以前超级讨厌修车，我觉得我的身体没有办法去修车，好险我提早离开，要不然我现在应该也是高级的。这个锁弄度给它转到最紧之后，你要转这边还是转那边？左边。这样转掉，这样转。你就对了，不错，脑袋有，就是逆时钟就是放松了。好，没有，算了，我跟你讲，已经一旦松了之后，其实要超级 boy。波师傅，阿基斯又来了，我只是接招而已啊，接什么招？我向来都没什么接招的，大家如果不知道，上去看阿基斯实招才接招而已。这个啊，把它弄进去里面，哎，掉下来，把它掉下来就把它塞进去就好了。按照平塞哦，不能硬塞哦，这个它里面没有东西呢，糟糕，该死，好笑，后面这是才是啊。只是一般的啦，前面这个有时候塞住了，水出不来，你不要紧张，不要换整组的，不要被那水电讲啊，你这个坏的旧了啦，要换整组。没，前面那个锁下来就好了，锁上去的时候就是这样。对你挨不哦，我等一下今天晚上不行了，不要再熬夜打电动。如果有人在 GTA 上面遇到我，请多多照顾我，这个不用太紧张。OK， 好，这个深的啊。换这个浴室这种，不要，它这个有凸有凹，一凸一凹，一公一母接起来。如果你今天去菜市场，大家都在那边的时候，你不用担心，你带这只去。哎，响尾蛇，它就会离开的。Catch 周期的应该有啥？这样子放上去，有没有？给它转上去就对了。怎么转呢？千万不要转到滑牙，滑牙就死定了。顺时钟。滑牙的意思就是它的牙不对，你硬给它锁上去，结果导致于它旁边的那个纹路，它的
就想成轨道嘛，轨道不是这样子，然后那你车子走，你轨道不对，你硬盘弄下去，那轨道受损之后，你后面整个都它是一直旋转的，你就整个后面全组的话，你就锁不上去了，就跟锁螺丝锁到底一样，这个用手锁紧，我觉得就差不多。喷，呼呼，你看哦，它这里喷水有没有？代表你这里没用好，知道？但是我们这边没有喷水啊，所以这边是好的。是不是因为刚刚垫片我没有放，我不知道。是我记得我有放，还是说这边垫片要放两个啊？有可能哦。没放垫片，因为那个说明书我向来不看说明书的。这个一个差不多了，两个我觉得有两个牙，你放两个变这样。哎，那好，你牙深一点点，怎么压都压不进去啊？一比压压一比一压，不好笑。反正这个锁紧，我觉得手锁紧，我的手，你咬的手跟扳手差不多啊。没有动作，你看有没有漏？没有，这锁都帮我老婆锁住，我给他锁一锁。OK 啦，晚上有热水可以洗的。呼呼，这两个呢，拿来用一用，现赚多少钱？可以那个啊？没有啦，就是可以换那个喷水的形状，可以换喷水。哎，二、三、四、五，上面可以换啊，要不要一起给换？那这两个是换，要不要换起来？我看它长度够不够。如果要换，可以把它换掉。只要老婆一生病假，我就给它换掉。不用换了啊，就可以挂，干嘛换？还是把它换掉好了。因为既然都做了，以前的我啊，换一开始装这一颗的时候，那时候啊，我跟你讲，我还没拆我就知道，这是我哥帮我装的。我哥做事情的，他的个性的脚踏实地，他脚踏实地，他在卖中古车，他做事绝不胡乱。Toyota的认证中古车，有需要真的跟我讲，可以报价都不用钱。好，我告诉你为什么讲这件事情。他做这个事情啊，我要偷拍一下。他跟我的个性不一样，我还没看到。我做事是我钻一个洞，我螺丝就直接锁下去，有一种用逼的，那种很懒惰的方式。比较正确的方式是说钻一个洞之后，他会加一个叫做他们讲说什么变厚或是什么东西，反正他把锁一个塑胶套进去，然后螺丝再收下去把它逼紧。他一定有锁塑胶套，我觉得。想看他到底有没有锁塑胶套？感情这么久，到底懂不懂他？如果他有锁塑胶套，代表他不会外遇。我们看看有没有塑胶套？塑胶套有。看一下，人就是这样子，表里一致。我做的就是没有塑胶套，所以我也没有可能外遇，我也不会。OK， 好。再来呢？为什么我把它换掉？为什么不要用这个？我老婆叫我用这个。我跟你讲，我用这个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留下来我可以洗脸用。你看看我头刻苦，这个呢，就来到这个卡里。快，怎么快？怎么都快，把你换掉最快。现在的马桶都可以冲那个棉纸的，所以没关系。再来呢，本金巴拉，老西面往西面哦，看一下。他给你的螺丝如果好一点的，你就换；不好一点，你不一定要换，因为我们用的都是。看，他有放附身的套子给你，把它压住。我自己的锁法啦，我自己修车以前这样子锁也可以，然后放在那边，然后就锁进去。它一样的东西嘛，所以它一定可以锁。然后第二个啊，你就看它的厚度，第二个对不对得到？哎。它孔距不对呢，我跟你讲啊，我是懒得用，不然呢、啊，在这个地方钻洞就好了啦。我真的懒得用，这个一次就够了，我觉得。啊，你手上面的，把上面固定好，我觉得应该就够。如果真的不行，我过两天我再钻一个洞就好。所以它这边其实也可以啊，只是不好锁。啊，这个螺，这个，我之前有一只不知道丢到哪里去的十字起子，这个十字起子也很烂，你看它这个很浅，卡不太住，便宜货。压锁的时候可以这样子压住，然后这样锁。这样就放松放松放松，这样就可以。以前有一种叫做平衡器放在这边，我现在只能目测而已，我觉得目测差不多。我看要求完美了。好的，今天呢，加油，老师兄弟，成功，对不对？完蛋嘞，拜拜。